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 Frank。大家先看看我这个车库，在之前有个视频里边装那个 opener， 每个人都看到我的车库太乱太脏了。在最近这一段时间呢，有空就把它整理了一下。我的女儿跟儿子都说，住了这么多年，现在才下了一个车库，因为工作导致没办法，好多东西其实真的用不着，因为随着做工选择性，有些工不做。留下的东西又不想扔，只能一点一点的留，越攒越多吧。像后边那些东西平常是拿不出来的，现在才可以收拾成这样。现在有一个新的仓库，所以把好多东西都搬过去，过一段就更好一点了。那今天要和大家分享的是一个买了很久的一个风扇，今天要把它安装一下，一直放在这个车库里面。吃灰吧。那其实呢，就是这是在那个 Costco 买的，好像打折的时候，放反了。这个盒子就这样，带个遥控器，一个这个圆形的吊扇，好像129，打折的时候好像90多块钱，买了就一直在这儿吃灰吧。这个有灯，这个有灯。这个也不用怎么组装，好像一个延长杆儿，一点配件，遮盖罩，剩下的就是那个固定架，最关键还有这个遥控器。我们首先就这样，先把这个扣拿出来，放在旁边儿。但是先要把这两个螺丝呢松一下，然后把这个杆从上面穿下去。这个也能穿吗？这个不能穿。那这个呢，我们需要先把它取出来，这样就可以进行穿越了。穿进来之后呢，这是有个螺丝口的，我们就拧几下。这个做好了之后呢，再把这个重新穿回去。我们还是同时要用这个卡扣把它锁上。这刚才松的这两个螺丝呢，再重新拧紧。犯了一个错误，这个遮盖罩是应该在这边的，没有放进去，但是没有关系，我们也可以从这儿取出来。先把这个螺丝松掉，把这个拿出来，这样就可以了。又忘记了，这就是没看说明书的坏处。这儿也要先装回去，再一次的把这个遮盖罩放上去，再一次把这个也放回去。All right。你要看说明书就不会出这错误了，觉得自己行，结果不行。等一下，我们把这个固定在这个ceiling上，房顶上，这个套上去。大家看这儿呢，会有一个卡槽，这儿呢有个卡槽，这儿有一个钩。那上去之后呢，它要正好卡在这儿，是动不了的才行。那好吧，进去拆除旧的，我们还是要把这个套上去。接下来呢，就是要拆除这个风扇，其实也没有坏，它也是可以转的。只不过我们长时间不使用，然后那个比较老，那个灯泡呢又是那种很小。鉴于这个房间的比较高，很难去控制它，所以就想安装一个带遥控器的。我们就需要这个梯子了，这个比较高一点。这个梯子也是在 Costco 买的，好像用了好几年了。首先啊，我们要关电，因为它还是亮着的。通常我们关了那个墙上的开关就可以了。我们要确认这个空，像这种呢，哎呀，还会响的。太久没用了。我们这边呢是分开的两个线，我们需要找到 master bed， 这个把那个主卧的电给它断掉。那通常呢，我们是要戴个护目镜跟手套，我就不戴手套了，因为电已经确定断了。像这种风扇呢是比较麻烦一点，我们拆的话是要先从下面全部拆除，另外那种吊扇呢是直接从上面拆就可以了，但这种是不行。为什么说这个比较复杂呢？是因为我们需要先把这个灯的这儿有3个螺丝拆出来，然后把这块拿下来，然后才可以卸这个风扇的叶子，卸完它才可以拆除上面那个遮盖罩。
这个是一套这样的流程。拆完之后，这儿还有3个螺丝钉，那再把这个拆了，就算这一套就全部拿下来。但是这个也可以单独的取下来，这会儿是一个这样的形状。我们现在拆除了下盖整个的灯和遮盖罩呢，就看出来这个枫叶的这几个钉全部要取出来。常年不用，太脏了。这个遮盖罩呢，通常是一边有2个钉，但这个早就掉了，没有。那我们只拆这一个，另外一边也是同样的。这盖子也掉了。为了安全起见呢，我们现在可以测试这些电线有没有电。我这个是没有电的，已经。确定没有电之后呢，我们看一下它这个光都没有拧，就挂在这儿。但这儿有3根线，这3根线里边有一个红色的，红色的大多数都是给这个开关用的。我们拆除，然后呢，这个是白线 natural， 那黑线呢？黑线就是 hot， 它通常是给风扇，我们的风扇是这样。OK， 虽然墙那边有2个开关，一个是控制这个灯，另外一个是要控制墙上的那个插座的。就这样，就掉下来了。这个用处应该是把它给固定在这儿，这样挂进来，旋转这个，旋转一下。大家看这个地方，要转它能卡住才行。好，掉进去了。这上面有4根线，但是2个是地线 ground， 就剩这2个了。只能接这个红色的线。大家看这个现在是这样的，黑色的线呢，我已经给它拧了个盖子堵起来了。红色的接这个吊扇的黑色，白色接白色，这个灰色线呢接着这个镁皮的铜线，就是这样接法。接下来呢，我们就是相当于把这个线呢全部收进去，把这个盖子盖上就可以了。最后那个盖上去之后，再把这个，它这上面有2个锁扣，对好了就行了。那这个盖子盖完了，也就这样了。现在把它应该就可以了，完成了。我们再把这个推上去。这个遥控器，我们需要把下边这个塑料纸拔下来。我们看一下这个 light， 哦，这个还要点一下吗 ？OK， 这就是这个效果，好像是 light low。启动的时候有一点杂音，还是有一点声音吧。最高。What happened？ 我不知道我们家这个为什么一高了就会出现这种事情。我调了个 medium， 是可以，但那个 high 好像不行。那最下边那个是旋转，倒转跟正转。这个灯的光线也可以调高调低。我这个上面也是可以调这个灯的。哦，刚才闪烁应该跟这个开关有关系，因为这个 high speed 的时候可能用的它这个不支持它的 high speed 太高了。回头换一个这个开关。
就用遥控器就好了。好吧，今天这个分享就到这里，谢谢，再见。